好，哇哦！今天晚上吃饭没带你。哇哦！你们一个个出去吃好东西，不带我。我看你嘴巴一直在动，都没停的样子。天哪！你看看你家妹妹吃的什么？啊，吃什么？榴莲。七星天。啊、哇！小，那你日子不过了啊？吃完了，垃圾，别翻。吃不完了，你看这饼吃不完了，你看。你看出去吃酒席，让我一个人在家，我不得弄点好吃的。龙哥，你看看。七星天，咱们今天晚上嘴巴一直在动，没停过。这奶茶，珍珠奶茶，你看人家大腿还喝奶茶啊？人家这个小妹妹该减肥了。我的腿还粗啊！我这小妹妹一个人日子过得那有滋有味，是我们这两天最好的一顿，估计。我这还两杯奶茶，还两杯奶茶，人家一杯送不了，钱不够。真的是绝了，一天天的。看看，让你们看看我喝的是啥，你尝尝。我绝对不会吃的，我绝对不会吃的，我在煎。你绝对不要吃这个馋跟剩饭，要吃再点一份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。你们还好意思说出去吃好吃的不赖我？我们出去应酬，我的天哪！我们家运营小，你知道你今天躲过了什么吗？你小担当没有？这么大的一瓶白酒，然后全是靠你哥一个人来的。菲菲，今天爱玩今天就是你，保护你的是吧？那你知道吗？嗯，我都差点喝胃出血。没带我，他们好难喝。早说呀！今天晚上这俩人特好酒，500块钱一瓶的酒。谁呀？正常版的，我也不知道多少钱，反正我就什么也感觉不到，就是很辣。酒喝好了，价格才谈下来的。你好啊，嗯，好。酒喝不好，价格谈不下来，懂吗？我也是拼的，我一年不喝一次酒。我们家营销小担当没去，你是最棒的。你为什么不去呢？你知道今天晚上要喝酒？我太困了，太困了，睡觉呢。天线宝宝的信号好不好？好啊，我不好，我信号特好。那天线宝宝在头上信号能不好吗？啊，赶紧睡觉去吧。走了，睡觉去了。嗯，拜拜。阿姐。这不啊？阿姐。我们明天是不是去四川？想不想去啊？不想去也没办法呀。这拍照行吗？啊。我又来了。我也来了，菲菲。啊。刚才忘记说了。干啥呀？咱们明天。可能去四川了。去四川？你大哥要去四川找女朋友。不是找女朋友，回家了。回不了啊，想回我倒是想家了，我也想儿子了。但是回去好像要住酒店15天，你得去不去？酒店15天嘛，算他100块钱一天。不可能100吧？隔离酒店很贵的。隔离酒店很贵的，估计。我的妈！200起步吧，估计。要回四川搬砖吧。去你家盖房子吧。去到四川的话，你要去我们盖抓黄鳝吗？你看现在正好抓黄鳝，看到没？抓黄鳝吗？哎，我喜欢逮鱼摸虾哎。你去摸去吧。去可以，我就怕你们山上现在有蚊子吗？现在没有蚊子。我现在腿。你们房子盖好没有？我们去房山上住。还没开工呢，还盖还住？得打学医了。一个学医了，这不是危险呢？那你家有植物保险啥的？是吗？哎，要么我们住在他哥家，把他家床铺铺怎么样？是是是，我们在山上住个一个星期啥的。绝对等这么有点地方。嗯。有可以有地方洗澡吗？啊，只要有洗澡的地方就行。烧水。对呀、啊。烧水洗啊？什么洗？烧水？用大桶吗？我倒是可以，你们可以。什么时候走啊？感觉四川有亲戚呀、啊。嗯。以前从来没有想过经常跑四川。是的。现在四川有亲戚了，没事就要跑四川，你怼着我的脸了。感觉你怎么生无可恋的样子？嗯，又要去四川了。为什么？哎，不应该开心高兴才对吗？妈妈，我都回不了家了。你看见我发的视频了吗？2分钟。大姐，去你家了，你开心吗？怼着我脸干什么？你激动吗？我激动，心情无比的激动。我在这里沉重的邀请你们去我们睡觉去吧。你激动吗？我激动个啥呀？啊？我激动啥呀？我们家所有的人都很嫌弃我弟弟拍视频。为什么？老是怼着你的脸拍，这样恨不得连汗毛都拍。你把我的汗毛孔拍得清清楚楚。这样，你要在这看得清楚你们什么样子的。你黑头拍到了没有？别恶心，没有黑头。我二姐的皮肤好，你看。你
原相机，原相机下一点黑头。麻烦你给我们找个美女，看个手里什么美女。走了。今天也没那么贵嘛，对不对？啊。哎，谁来了？我脑袋。没有大洋吧？干啥？谁来了？姐夫、啊。咦！我的妈呀！这个要吃人！大丢吗？收拾好了，准备出发去四川。我们现在从这里到成都有多远啊？1800多公里。我乖乖，这么远，那我们得坐20几个小时的车。对。我咋？其实我们都无所谓，主要是你。本来就有点晕吐是吧？这样完蛋了，这日子呢完蛋了。没事，那只有坚持坚持了。等一下你去买点那个橘子在车上，那个皮放在车上吗？橘皮，你把那个橘皮就放，把你放在你的鼻子下面，一直闻。跟橘子没有关系。咱们去成都了。勇哥，走，出发，去成都去你家喽。那必须的呀，有点。你要不去我家，我都看不起你。走。我口罩了。本来不好意思去的，正好就着这个，顺着这个机会。有啥不好意思去的？为啥不好意思去？就又去了。你千万不要说不好意思去啊！你要是不好意思去，你肯定是嫌弃我们家。我瞎说，这不可能。对啊，你只要不嫌弃我，那你随时欢迎你。很想去啊，随时随地，你连你不走都可以，真心的。我想知道我们这么多的东西，车放得下吗？差不多吧，可能你们坐的有点不舒服。没事，我来想办法。反正我坐前面，不关我的事。咱们准备出发了，去成都喽！成都偶遇啊！偶遇啊！出发喽！那这个车里面不知道这个车能不能放得下嘞？滴滴，我的个天！龙哥，你会安排你的安排吧？好嘞，大姐快点！放得下吗？兄弟？差不多吧，快走，这肚子越来越大了，姐姐。裙子穿的啊，不是裙子穿的，是有了有肚子了，有了吗？是不是本来就肚子就大肚子？我本来肚子就大，然后刚好再长一点就大了。哦，是我的肚子吗？我还以为都能看到怀了呢。有，能看到了，我一直怀疑肚子的显怀。显得比较大。出发了，特别跟王东京呢？丢了，他们不是有这种？他咋整？人家不也这样吗？人家哪样的？硬的，意思你那好呗，软的好。哦，软的那意思嘛，硬的容易坏，很傻。这个台阶太大了。快点，就等你们两个了。九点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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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拿行李吧。王东京天天换衣服，今天的也好看。这腿下面蛇皮，蛇蜕皮了。哦，我也是见到第一次穿裙子，还穿打底裤。龙哥来把他们那些箱子按埋进去，不知道能放哪。第一次知道穿到蛇皮的。这是小豹纹儿孙悟空。我就一个，你看你二妹。二妹也一个，二妹还有个大的。非洲一个人穿不下大，非洲俩人穿一个大的。我打过我棉袄吗？我说我的棉袄怎么没有了？太大了，是没的，像不要带那么大箱。试一下能盖得起来不？盖不起来，完球了。哪里盖不起来？不知道。这个脚可以。完肚子了。太大了，这箱子。这箱子太大了，把轮子卸了。我们的业主群啊。啊。最近好热闹，以前都是维权呀，告开发商。这两天里面全是刚做的鸡爪鸭爪，几点开始送预定的开始，什么意思？然后水果谁要的啊？草莓要到了，谁要干嘛？变成水果市场啊？现在变成那个吃的那个啥的，你哦，天天都送这种吃的。 哦，你说云南就是云南灌云的小区里面吗？啊，对。哦，那个群那小妹妹不知道带那个箱那么大个箱子干啥？
那你衣服没放在里面呀、啊？你搞笑啊？那我衣服我穿着，不就棉袄吗？要把棉袄拿出来给他穿。你还以为这小孩吃的傻子。走了要去四川了，激不激动啊？菲菲三川有啥好激动？我一早上听说要去四川了，差点哭了。为什么？直到我打了我们连云港的防控电话，我才彻底死心。咋死心的？防控中怎么说的？高速下不去，不雨来也不雨回啊。我们这边直接缺粉啊，我要下个高速我就自己隔离，不行吗？不行不行啊，我这可严肃了。不行不行，你又要被他吃的，老子去四川还不行吗？啊，哇，不雨不雨下也不雨回啊，不雨出不雨进。这边你充电宝啊，想回去看孩子。还有个小箱子，你们家不是空的吗？我想到你家隔离的，知道吧？哦，对，不是回他去他家隔离不是不要钱吗？谁家他们家王吉不是还有一个空房子吗？哦，是吧？想去那里。哎，对，想去那里隔离的，想回家。一句话说。自离哦，自行隔离的等于是吧？啊，我想自行隔离嘛。啊。这根本就不让进。龙哥，还别忘了还有个箱子。这个箱子直接放脚底。别忘还有一个箱子。上面还放着。把那个弄了，我这箱子薄。慢点，你干啥？这个袋子得罪他了吗？啊？得罪你了吗？快，不要到处扔乱扔垃圾，踢，真的。电脑包放座位上。身上还有了。电脑包放这呀。这丢掉了。哇塞，这是我们的行李。龙哥真可以，他摆行李，每次都把它放在那。试一下可以吗？哎，还有个锅呢，还有个锅，你们带那锅干嘛了？带着锅玩的。你们带个火锅干什么？他是红太狼，你不知道吗？红太狼加法，这个有点厚了，这个有点厚了。干这个轻啊，你薄一点好不好？四川还要多远啊？要多久啊？啊？1800公里。你忘记了我们上次从那个义乌去了，疯了啊，那么远啊，那怎么办？那总不能一直在杭州吧？要几个小时啊？一天一夜。我要绝望了。哇，你看这天空好蓝哦，就这么将就着去吧，就这么将就着去。哎，像跑车你看见没有？会不会我感觉有点敞篷的，我感觉小孩子。我也想孩子了。哎，我想我妈，我想压特了。你不想飞哥吗？不想。我还怎么地的？我姐都已经蔫了，跟她婆婆打电话，想哭的心都有。哦，我姐，我送你回去啊。想孩子了，把那空都不让我们下去。不让下高速，这高速让婆婆跟孩子到了高速路口再看一眼。我们小区底下就有医护人员，然后用大喇叭在那喊，嗯，不要下楼，做好防护措施。楼下，今天发视频我都看到了，发错了，你们点的，就在楼下。咱们出发了，四川，我来啦。先吃点饭啊。好吃面条。人是铁啊。这次我想去重庆吃重庆小面。我们经过重庆没有？嗯，经过重庆。我们在重庆歇一晚啊，嗯，去吃重庆小面啊，怎么样？从来没有去过，嗯，